除了葡式蛋挞与木糠布丁这些驰名美食外，不少人来到澳门都想一尝水蟹粥的鲜甜滋味。除了景区内那几家驰名饭店，原来在黑沙环的巷弄中有一家隐藏版美味水蟹粥。这家一哥美食虽然和景区离得比较远，加上地理位置并不好找，但依然场场爆满，足以证明这里的出品的确够好，才能让本地食客一再回头。招牌水蟹粥放了整只螃蟹熬煮，鲜味全都融入在绵密的白粥里，搅拌一下，整碗粥因蟹膏的缘故而变成讨喜的金黄色，如此美味怎能错过呢？